华为手机如何升级纯血鸿蒙？华为手机终于可以升级为纯血鸿蒙了，你知道吗？华为的一个开发者大会以后呢，发布了一个纯血鸿蒙的一个测试版。当然，好多朋友不知道该通过什么途径去升级，今天给大家详细的分享一下。首先，打开开发者联盟，我们点击打开，然后点击右侧论坛，我们选择鸿蒙 Nest 的 Beta 版，点击第一期招募进入。当然，我们在进入之前呢，首先第一点，先看一下你的手机是否适合于这个鸿蒙 Nest 的测试版。比如说像华为 Mate 60系列，还有华为 Mate X5 系列，以及它的华为 Mate Pad Pro 这个平板电脑，这些机型的话是支持的。如果是其他机型的话，需要等一下，因为我们还没有进行适配。在这里的话，我们点击先锋用户报名这个选项，点击进入。然后的话，大家会看到有个签署保密协议，我们点击进行签署。然后的话，还有一点呢是比较重要一点，就是通过报名答题，我们点击去答题，答题完成以后的话，就可以直接进行报名，然后的话给你进行推送。推送完成以后，大家会看到搁哪里边升级呢？在这里的话，我们还是需要点击手机的设置选项，然后的话下滑点击系统更新，在软件更新里边的话去直接去升级鸿蒙 Nest 就可以了，很方便。好的，本期视频分享到这里，大家可以点击右上角强烈推荐，我们下期再来分享，拜拜。